九块九给您发七盒，一盒里面是五十只二十五双，嗯、到手总共七盒三百五十只一百七十没<了>啊。没了吗？没有库存是吗？现在没有了，对对没有库存。有九块九七盒，今天。来，加了五百辣可以拍了。很、嗯、还辣吗？什么鸡爪吗？鸡爪有有味有辣不辣？有辣的有不辣的啊。来老妹儿，鸡爪子，鸡翅膀。 你用的男士，我用的 M 号。对，我用的 M 号。女士的话就拍 M 号就行，男士的话怕拆拍叉差 L 啊。但是的话，你要是比较胖的，或者是手比较胖的啊，或者是怎么样的啊、嗯？拍大去拍好是吗？啊，拍大不拍小，因为夏天到了热的话，你就小号都带不进去了啊。对，拍大不拍小。对。 又吃鸡爪了，是的。来鹌鹑蛋，这小蛋我可爱吃了，QQ 弹弹的。啊，还没到蛋呢啊。哈哈哈！哈哈哈！来鸡爪啊，宝贝，嗯、呃，怎么可以吃我爱吃的鸡爪？是不是鸡爪都爱吃，对不对？咱们家鸡爪是脱骨侠鸡爪啊，每一个鸡爪它都是一整个鸡爪，一分二档。拿一个鸡爪来，再拿一半，然后两个这么一拼，你看是不是都可以拼成一个？ 可以拼成一整个鸡爪，因为它是一整个鸡爪一分为二的啊。这个是呃那、这个那、这个叫什么了？这个顺拐了，好像没拼成，顺拐了有点。算<了>啊、都是右边的啊。来，你每一个鸡爪都是人工手工十字刀剔骨，剔骨率能达到百分之九十八，就是你不会吃到硬骨头啊，也不会吃到指甲盖的干干净净，宝宝们啊。是<的>硬骨头去的干干净净。嗯，而且吃起来非常筋道，因为它里面保留了里面的筋部啊、脆骨啊、掌中宝、Q 弹筋道，宝宝们。 Q 弹筋道，而且是什么呢？它没有乱七八糟添加剂、防腐剂。对，配料表是非常干净的啊！老人、小孩、孕妇不如、哺乳期放心去吃，没有添加剂、防腐剂，放心吃啊！没有叉 L，那你就拍 L，宝宝们啊！来，鸡爪啊，线下去买，有没有在外面买买过那个鸡爪的啊？这个鸡爪，你要是那种小吃摊儿，这么一这么些，是不是就要你四五十的？ 是不是三四十的，四五十的，对不对？没没几个三四十的，四五十，是不是、啊？咱们这一桶哈，一千克两斤重，正常要卖六十九块九，五十九块九。今天不要啊，直接上车四十九块九毛钱一桶，一千克两斤重，来一号链接。一号链接，开价上车，给力！看没这鸡爪，个顶个的啊，不碎，宝贝，而且筋道 Q 弹啊。嗯，小孩就有小孩吃的话，建议拍微辣哈，甜辣大于辣的。 呃不，酸甜大于辣的。然后大人吃的话，建议中辣起啊、哦。中辣起的话，因为嗯，因为有辣度，就是融合的特别好，就是、就口感会更佳一些啊。哦、<的>中辣口感更佳啊。大人吃的话，建议拍中辣啊。嗯。有好吃。好吃吃夏天吃，你看我们还放了一点黄瓜，是我们自己放的啊。都都这么少的黄瓜，就是家里没那么少。<laughs> 就是。对它里面带点汤汁，这个汤汁拌一下这个黄瓜最好吃。嗯。 现在没有了，你看尝没有对？对对，四十九块九一桶一千克两斤，宝宝们，六号链接来再给大家加一千你做好了加好了可以拍了，对对。对给大家发顺丰京东快递，宝宝们买回家冷藏十天保质期，冷冻三十天保质期。一号链接可以直接去拍，宝宝们。蒜香口的，咱们是蒜香的啊。 但蒜味不重的哈，宝宝们不是柠檬味的，蒜香的啊！建议大家拍蒜香中辣啊。嗯，你看这鸡爪，个顶个的啊，都是比较完整的，没有说很碎的啊，宝宝们。Q Q 弹弹的，是的。推荐大家拍中辣的，宝宝们家里有宝宝去拍微辣。是的。开始吃爪，好嘞。 全部现车现发宝的啊！出厂那天就是新的生产日期啊！两千单没有了，两千单没了，<对>来给大家一波库存啊！给大家踢出来一百单，可以看了，可<血>你有公菜吗？没有。挑完一个价，对的，这个猪脱骨侠给谁也不破价的啊！<对>给谁也不破价，嗯，因为人家成本在这里的，成本在这里摆着，没办法再破价了啊！ 因为品质确实做的比较好啊！来，我这个肉骨侠里面这个鸡爪里面放了一点这个鹌鹑蛋啊，鹌鹑蛋给大家放福利啊，特价福利，这鹌鹑蛋，它是个大的，比较个大的，嗯，单个蛋都在八克到十一克那里，不是初生蛋哈，个个头比较饱满的这个，然后。 蛋黄也是比较多的，然后蛋鹌鹑蛋它是营养价值比较高，含蛋白质比较量比较高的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它是有这种一撕口哈，就是撕开就这么吃就行了，方便简单方便啊。<对>饿的时候直接拿出来吃，或者是调凉菜可以搞里头一点点都可以，对不对？对有的人说了、啊，你这个大怎么证明你的大？来，咱们家这个蛋哈，这是别家的是吧？对。看，对比一下，看吧。 虽然因为鹌鹑蛋本身它就是比较比较小的，是不是、啊、<对>然后咱去对比一下，能看出来吗，宝宝们？能看能看出来吗？咱们咱们家咱们家的这个鹌鹑蛋是个头比较大的，对，个头比较大的。嗯，你线下看你是很<对>看看着很很明显的啊，个头比较大。嗯、不是那种冲城蛋，有那种冲城蛋个头就比较小啊，宝宝们。是的。咱一直都卖的这个金堆骨的这个鹌鹑蛋，因为它品质确实是可以。 啊，即使有别的，就是说有六十个的来找我让我卖，我都没有卖，那因为咱这个这品质是可以的，个头也比较大哈。线下去买的话，二十九块九一箱，嗯、呃，四十个，二十九块九一箱四十个。今天是，呃，十九块九一箱四十个，啊、一箱四十个，合适吧？十九块九四十个，<了>今天拍下的啊，来多加十个啊，多加十个，五十个十九块九毛钱，一号链接来给我上车两百袋，要链接开价三十块。 给的，不是那种小蛋哈，<对>是大蛋，嗯，还有一丝口啊。独立小包装，方便携带啊。嗯，打开以后不易脏手。对，它含蛋白质量比较高，平常饿的时候直接打开去吃都可以了啊。是的，配粉配面来一个。对，配粉啊，配面呀、啊，或者是当小零食直接打开吃都可以啊。对,对，而且没有带腥味，放心去吃啊。对，金堆股的品牌的啊，十九块九五十个。 妈、哎、呀！一千单没有了，一千都没了，再加一千呢？现千加好了，给你盘了，对的！我的妈！几种口味啊？ 口味有盐汁的、香卤的、香辣的、蜂蜜的加三焦的啊，五个口味混合发五十个，五十个啊、哦，宝们一号链接。这是我的呀呀呀回来了，<laughs> 主要样品不多，样品不多，<laughs> 要不我都算了 <laughs> 烧麦好吃还有吗？那个烧麦的话，在小黄车，宝子们可以自行去拍啊,啊。晚上好，宝宝们，我叫东北小辣椒，我就是吃播那个徒儿，我就吃播那个徒儿最爱吃你家鸡蛋了，谢谢宝子，感谢。现在，嗯，我师傅休息一下，现在由我来给你们吃啊。我吃我的最爱酸，我吃我的喜欢的小皮蛋，糖心无心的小皮蛋啊，糖心儿。 螃蟹、糖色溜须、小皮蛋，辣椒不辣椒？欢迎我的肉子，这我师傅把这工作室给变了，还挺不习惯的。呵呵南瓜直接拍吗？嗯，开过价了，你可以去小黄车溜达溜达，宝子们，嗯，关注了，感谢宝儿。 真会气，怎么了，宝？是因为看到我会气了吗？<laughs> 是因为看到我会气了吗？那我跟你说一声不好意思，宝子啊，你的会气不一定全都是来源于我，因为什么呢？爱笑的女生运气都不会差，每天对生活笑一笑，无论开心也好，不开心也好，咱们都对生活开开开心心笑一笑。嗯，如果你要因为我特别会气，不太喜欢的话，嗯，咱们出去溜达溜达，一会儿再回来，好不、啊、好？ 一口一个真绝了，是吧宝，宝子？辣椒在这儿祝你生活愉快，每天开开心心啊，顺顺利利。谢谢宝子。为什么要一口一个？嗯、这个皮蛋实打实说，我们一口一个。第一，我想让你们看我，嗯，大家都有猎奇心理，想能多看看我。 第二，我想告诉你们，咱家这个皮蛋，它是无铅工艺的，不烧嘴，不烧心，不呛鼻子。但是吃呢，多少有点噎挺啊！你们回家别像我们家一口一个，有点噎。<laughs> 你们回家呢，你们去凉拌一下，姜汁皮蛋呐，糖醋皮蛋呐，油炸皮蛋呐，或者说凉拌一个皮蛋，包子们，嗯、啊，皮蛋黄瓜、皮蛋豆腐、皮蛋一切包子、皮蛋瘦肉粥都可以。 咱家这个皮蛋无铅工艺的，有点这个小黑点不耽误你们食用啊，宝子们，每一个都糖心儿，每一个都流心儿。现下去买的，他们就是坏蛋了、臭蛋了，给您包赔都不糖心儿，对不对？咱家这个是基础，之后不糖心儿、不流心儿都给您包赔。但有的糖的大，有的流，嗯，就是糖的小，你也别介意啊，宝子们，不糖心儿、不流心儿都给您包赔。回家你们就直接就拌一下就行。现下去买糖心儿、流心儿皮蛋。 二十枚都得要你五十九块九，看见没？无铅工艺，糖心流心大皮蛋，二十枚都得要你五十九。今天我也二十枚五十九不要，三十九行不行？来，今天在小鱼直播间的我破机制，我再减一块，三十八块九毛钱二十枚一号链接。一号链接以上好，抓紧去买。哎呀，这牙是吗？你来流量就低，你别老在一给我这个啊，这那那这的。<laughs> 本来流量就进就了，宝子，我做点两万三我现在两万五，嗯，真的是你、啊，我吃这个头晕，你别一口吃，全都把这个吃了，宝子，你拌一拌，像小辣椒这样式的，你拌一拌，搁个黄瓜，搁个豆腐皮蛋豆腐皮蛋黄瓜，你就直接你就这么一拌啊。哦 你就这么一拌，它又 Q 弹的同时，外皮就这个小皮儿 Q 弹，里面它是是那种丝滑的，而且不干巴不噎挺。你要像辣椒那样一口一个，多少有点噎啊。